岭上逢久别者又别，唐·全德舆。十年曾一别，征路此相逢。马首向何处，夕阳千万峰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十年之前我们曾经分别，在漫漫征途上再次相遇，驱马作别又将去向何处，看那夕阳下的万壑千峰。再读一遍，岭上逢久别者又别，十年曾一别，征路此相逢。马首向何处，夕阳千万峰。